釘釘新手指南如何創建 OA 審批流程。釘釘 OA 審批讓企業人才密事更簡單，人事入轉調離、財務合同借款付款、行政物品領取訪客登記，解決不了。釘釘 OA 審批一站式幫你全搞定，接下來一起5步輕鬆玩轉釘釘 OA 審批。快捷啟用開箱免費用，多端多入口。管理員在工作台快捷啟用 OA 審批，管理員可配置 OA 審批到各式工作台，用戶可配置 OA 審批到群聊，用戶可配置 OA 審批到主導航，靈活配置管理員，簡易高效配置表單流程，快速啟用，豐富的表單模板，可視化的表單流程搭建，精細化的權限設置，便捷審批多端發起和處理審批 ，PC 端發起 PC 端審批。移動端發起移動端審批，用戶能夠多端一鍵完成，拒絕同意轉交退回，打印審批單等操作，高效協作釘釘原聲連接，高效協作審批消息發送到代辦，審批消息發送到工作通知，審批消息發送到聊天，保證審批消息觸達到用戶，用戶能夠方便快捷的處理，效能分析全面數據分析業務效率，更直觀察看組織的審批效率，查看個人的審批效率。釘釘 OA 審批，讓企業人財務室管理更簡單、更高效。